在地新闻，咱要来关心的是新北市五股的民义路，伫个昨下晡，有一个10岁的查甫囡仔伫个过车路的时阵，刷去互一台乌多摆弄着。家属是讲，其实这个囡仔是有行伫斑马线，也毋过因为现场无监视器，所以警方当日厘清事故的责任。警方于7日16时许接获报案，称于五股区民义路上有普众机车发生交通事故。经了解为机车驾驶与路人发生事故，警方立即到场测绘，排除车祸，并立即调阅监视器，厘清相关肇事责任。警方是表示讲，这个查甫囡仔是介意一个12岁的阿姐，昨下晡4点外行伫斑马线要过车路，结果煞互一个34岁骑乌多摆的去甲弄着，规个面是拢刺伤破皮。对方是讲，其实是这个囡仔雄雄走出来，伊才会去甲弄着。骑乌多摆的男性目前呢并无酒精的反应，所以事故的原因，警方当咧查。